本频道由贩售高品质的环保矿弹以及竞技瓦斯的 TBIM 赞助播出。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今天这部影片呢，又是一部服务打 B 老粉丝的影片。这部影片呢，阿平准备了4支已经是完成品的打 B SCAR L 跟 H 都有。那他在影片里面介绍了一些 SCAR 的原厂的一些小问题，然后还有解决的方案。一样是简短的影片，那在影片的结尾还有分享一个即将上市的产品，希望各位可以多多支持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老皮要来跟大家介绍一款我认为是伟毅 GBV 里面系列最可靠的一款 GBV 步枪。那这边看到就是 SCAR L NK16， 那这边就是 SCAR H NK17。那今天的正片我们不会在效能改装的部分就是做过多的琢磨。那因为 SCAR 火控组跟弹夹是沿用伟毅 AR 的部分。那它的 Hub 系统是沿用 AK 的同款。那对于 Hub 跟弹夹的改装细节，枪友可以去参考我们过往的 AR 以及 AK 的影片解析。那另外也稍微提一下，火控部分也是一样，从 B2 升级到 B3。我个人认为在效能提升以及零件强度上，它是有帮助的。但比较可惜的是，因为一样是沿用亚铅合金的材料，那在高度使用上还是只能当做消耗品来使用。不过目前 RA 它也有推出伟毅 AR 系列的钢制火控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去买来试用看看。好，那首先我要先来跟大家解说一下以往最容易被玩家诟病的问题点，那就是原厂的这个螺丝枪膛螺丝，它是采用仿真的模式，所以说它的牙会不太够，而且以原厂的枪膛座来说，它的材质是亚铅合金，那打久了它的牙容易会崩牙，会造成说你枪膛位移。那枪膛位移之后，就会造成整体枪机的作动位置不太对，那气密也有问题。那这边可以看到的是，这个是原厂的枪膛座，那这一组是 MaxTech 的枪膛座。那这边也看到它也把螺丝也换成比较强壮的内六角螺丝。好，那要解决这个问题，我个人整理出了3个方案。那先说明一下 SCAR L 及 SCAR H 的上枪身前段规格，它都是一样的，所以推荐方案是两者都适用。那第一个就是把原厂的枪膛座去做公牙，然后搭配更粗壮的螺丝，或者是更换 MaxTech 的强化枪膛座套件。那第3个就是更换延长护木套件。好，那大家这边先看到的就是这一支，我是安装 MaxTech 的强化枪膛座套件，它本身是以铝块做 CNC 切削，本身原厂在推出的时候也已经搭配了更粗壮螺丝，在锁枪身的时候也会更牢固，也就解决了枪膛座位移的问题。那前面的话，大家看到这个就是 RGW 所推出的 N-Lock 护木。好，那更换延长护木的方案，就是以护木及枪身对锁，让它上枪身前段零件的应力都集中在枪身上面，那安装上就会更牢固。另外，在 PTS 护木上的话，它因为规格的关系，所以它的重点螺丝这4个1、2、3、4个螺丝都需要更换适配的长度。好的，那解说完问题之后，我们也来聊一下它的外观配件可以怎么去做搭配。我们这边看到枪身部分，我有使用3D 列印的方式，目前是使用 ABS 材质印出，去做退火及色拉扣的处理，这样子就可以做出个人喜欢的配色，也间接提升了物件的整体的强度。那这样的客制枪身一样可以去搭配自己喜欢的 AR 系列握把。那在枪托部分，我也有尝试用3D 列印的方式去印 ACR 托的转接座，在结构上以及材料上都有做加强，在一般使用的话都是很有信心的。另外，我们看到伟毅原厂它也有推出AR 枪托的转接套件，让玩家可以去使用 AR 枪托杆，或者是你可以安装1913的鱼尾带去安装你喜欢的枪托。
好，那最后来说一下，为什么我认为 Scar 是可以成为一支可靠的 GBB 步枪。Scar 的枪机形式是以上方一整支的导轨以及一整块的船型枪机，在护镜的行程也就比 AR 短及轻快，所以气量的耗损就比 AR 还要少，耗损减少，出气稳定。我们再将之前讲的问题都解决了。那这把 GBB 虽然不能说是完美，但是用可靠来形容，我认为也是很恰当。来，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一款很特别的产品，就是近几次在 NOA 的时候都有参与展出的 Red Sea Trading 所推出的 Scar H 一体式上枪身套件。那这一套产品在推出的时候会包含内容有6063一体式协调的枪身本体，还有这个强化枪膛座及外管套件。接下来是这个上铝下钢的枪机，最后就是这个两段式的枪机连杆。当然，这个是很重要的，就是一体式的加厚加强的轨盖。那 Red Sea 以原创的款式推出，除了降低整体的重量，增强强度，让玩家可以更轻松的下场使用。那它使用 N-Lock 样式的前段枪身，也让玩家可以更方便的做各种配件的搭配。在枪身的上方，也比标准型的 Scar H 可以做更多的配件搭配。说不定有一天也会像 SI 一样打入真铁市场，让 Red Sea 的原创款式出现在真铁领域。两段式枪机连杆的设计可以让枪机的护镜效率做到最大化，进而在效能调整完的基础上再减少耗损。而枪机的设计部分采用上铝下钢的原因，是为了不要增加整体枪机的负担。那底部做钢材可以增加枪机的耐用度，并且可以更换枪机底盖来做到 LH 的通用。那目前枪机及连杆只针对 V2 规格 ，V3 规格还要看 Red Sea 是否会推出。最后，强化的1913鱼骨尾盖不仅把整支枪的尾端做强化加固，也让玩家可以多元化的去搭配自己喜欢的枪托套件。好的，最后结尾使用的表现，我们在预告 show 上就有拍摄了，在正片我们就展现套件的细部状况，另外也替 Red Sea 打个小广告。这一款产品 Red Sea 已经有推出 VFC 以及尾翼两种规格，目前 VFC 的规格已经上线贩卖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前往粉丝专页去询问怎么购买。以上是老皮对于尾翼 Scar 的介绍，希望可以帮助到广大枪友对于这支 GBB 的了解。谢谢各位。真的？干！